给我们家的小帮手来准备着接下来七天的午餐，黑色和白色的食物。接下来的七天，你将会吃哦，白的小不是？你说今天是高级料理？我们是王兄弟，我是伟伟。大家都知道，我这个天真善良、活泼可爱的弟弟，除了身兼多职之外，还要负责照顾我们家哥哥哲哲的生活起居、食衣住行、娱乐，基本上我都是一手包办。但是这一周我不冷了，为什么不冷了呢？因为我接下来要筹备我的新专辑，预计将会在四月的时候上线。新专辑大家多多支持哦。好的，帮自己打广告到这边。就是呢，我决定要放手，放手给谁呢？给我们家的小帮手来准备着。接下来七天的午餐，并且我要附加一个条件，精彩的来了，我们将会强迫他一周只能吃黑色和白色的食物，是非常精彩的。之前我们做过 Rainbow 的一周，接下来我们让他体验黑白的人生了吧，黑白的一周哈。那我们就看一下第一周第一天他吃些什么好了。奇怪，怎么搞得好像像我要吃一样，干嘛啦？好可怕哦！嗯，味道很重哎，味道很重。摸摸，不行。哎，这超黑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刚刚楼下水沟挖出来的吗？赞，我们现在就去请哲哲出来。哥哥，午餐到了。好。来，我们今天一起吃好不好？因为我等下要出门，我需要你的信心喊话。怎么了？好衰哦，刚刚打喷嚏，什么意思？因为有脏东西靠近。哥哥，戴上眼罩。戴眼罩。那我们今天精心帮你准备了美好的午餐。你干嘛？是什么意思？刚睡醒啊！醒了来来来，你跟我走。你什么什么？你是一滩乱烂泥是不是？你现在不怕痒嘞？不好玩了。有点烫。现在我刚戴。哦，好烫哦。哎，我们两个今天穿同一条裤子哎。这就是所谓的默契吗？来，请你拿下你的眼罩。接下来的七天，你将会吃黑色和干嘛？我手都没看到。哇 ，This is。接下来的七天，你将会吃黑色和白色的食物哦，有小帮手帮你准备的料理，有可能是他们亲手做，有可能是外面买的。这怎么看都不像外面买的。我要外送健身餐，没有这回事。我的手机呢？你的餐就在正前方，让我们欢迎今天帮你精心准备午餐料理的小帮手阿瑞克。哇！来，可以介绍一下你的餐点理念。你没有餐点理念吗？有啊。概念在哪里？这个就是黑芝麻熏鸡蔬菜松饼，然后加铁蛋。哦，所以外面的是黑芝麻。对。你把它涂成这样子，黑麻麻的，这样有什么卖相吗？用手涂的。你知道？哦，用手。那这杯呢？可乐，可乐，可乐，黑色黑色哦。这坨是什么？这颗鱼丸吗？铁蛋。哦，铁蛋。然后刚刚在主厨在讲，那个震惊呢？不是，因为我看到这东西太震惊了。很坏的人一起床，第一件事看到是一群一坨黑肉在那边，你没有胃口吗？不是吧？正常人都不会有胃口吧？下一个。你像网络上面那种就是烧焦料理的影片会出来的东西，我就算它吗？快点，帮他拍张照，社群照，这样吗？天哪！我出门了，拜拜。对，哎、欸，你需要有人帮你带点心？不用，都给你了。不用吗？那么贴心啊！哦，好甜哦！哇，超级甜的，就是吃不到几口就腻了吧？熏鸡呢？拌在黑芝麻里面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就这一坨。那你期待明天是白色吗？有白芝麻。如果说第一天就那么有创意，虽然说不是很好吃，这是我真心的想法，但我们可以看一下第二天的人在准备什么东西。你应该跟我们一样期待吧？看下去的纸张。今天是谁帮我准备的？都一样，一定都很可怕。来上菜。上菜之前想问，饮料是先上还是后上？
要死就一起死，来吧，全部来吧。不是什么镜中小菜吗？面对现实。老板确定要这样？什么东西？你有跟我说吗？你有发现我的巧思没有？来 ，little 吗？白的小？不是。Nope。白了里面。没错，白了极限，白了极限，没错。巴勒加雪梨，巴黎，这不是，这是早早这一道叫做八早早八好累啊，早八好累，我也觉得早八很累。包子，这个是逗你开心。我现在不是很开心，我以为是牛奶，原来是豆浆哦，这样吃更不喜欢。不是，你应该来点肉，这应该是鸡肉丝。包子里面有肉，包子里面有肉，肉包啊，肉包啊。你为什么你假装看我？你想要听到我说些什么？不是，这都不是你自己亲手做，你要我说什么？哎，不是我亲手做，但是是我一丝一丝排出来。不是，你到底想从我身边得到什么东西？要说枣子很好吃吗？还是芭乐很好吃？这丢弃吧。不是啊，这不是你种的。一般般，勉强喝。今天什么颜色？色。哦，是这样，黑白黑白黑白啊！好，我明天算全黑了，我会记住这一切的。我今天就直接乖乖坐在这边受死，好不好？你看帽子是黑的，衣服也是黑的，够有诚意了吧？你有没有诚意呢？你们东西？哦，今天高级料理。你说今天是高级料理？我还想说今天高什么东西呢？来，我看。啊啊啊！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不是又是黑芝麻吗？不是，这个是结合我们的企划冷热概念。冷热。冷热。冷热。甜咸。这是仙草，我知道。对。啊，这个嘞？嗯，吃了就知道。这个只是它的放大版，因为这是让……哦，这是它的放大版。然后这是我喝一口就知道，我吃不够再吃这个。对，是这样哦。对。对，我知道上面那一坨应该是海苔啊，这有哦，你们有层次，这是海苔，然后下面有别的东西。皮蛋，海苔皮蛋瘦肉粥，然后把它打搅成泥它。我们重新熬煮。可是真的是蛮好吃的，至少我觉得这是这三餐可能比较好吃的，虽然它卖相也蛮恶心的。我等一下再慢慢享用。我现在喝一口那个仙草，仙草是自己做的吗？哦，不是哦，煮哦买的，这不是仙草，不是仙草汁，这是仙草。大家有看到吗？它根本很……好，那我们我就慢慢享用了。那种吃饭真的很慢，我们明天见。明天吃，等着吃中餐喽。现在，我们不是在拍《我回家》系列吗？你们要那么硬就对了，没有顺延这回事。你可以弹性一点啊，就可能说今天哦，因为我们拍《我家》，然后我们延后一天，然后下礼拜才拍完。今天是吃白色，白色，这是苹果。苹果是白色吗？放进去是白色。哦，好，啊，你的里面是什么？因为我一直都吃健康餐，所以我推荐吃这个隔夜燕麦。谢谢。隔夜的哦。隔夜的。啊、为什么要隔夜、哦？啊，为什么隔夜的？健身用的。不是健康，它不是当天吃吗？没有没有，到前一天泡它才会软，它要帮你用成果汁。现在已经用成果汁了，还没，你要先加进去。嗯、哇，先打果汁。现打，这是水。啊，这是甜点吗？你很贴心、哦，你是第一餐出现甜点的人。不是，这不是甜点哦、喔。啊，为什么你不要先用完再等我？我一定要在现场现做，看这个秀就对了，强迫性质。对对。你看你自己都在叫了，你不要再吃这个吗？这个很健康，这个很健康。最后再帮你加一点，还没有结束，还没有结束，还没有结束，再加一点冰，它就是有点雪芙的那个隔夜燕麦。要吃了是不是？嗯，你拌在一起吃，真的很好吃，好吃的，好吃的，好吃吗？好吃吗？好吃吗？还不错哎。他感觉想要帮你做一周。一周隔夜挑战，这是隔夜的剩饭、隔夜的剩菜、隔夜的豆浆、隔夜的牛奶。为什么还没有结束？今天到底第几天啊？今天星期几？星期五，所以是第五天。来啊，上啊！啊，我先闭眼睛哦。好，你先上开。我已经好了。你今天怎么感觉只有一样而已？哦，这是什么？古有云：“遇黑三分补。”只要名字里面有"黑"的这个字就很补啊，它是所以呢，它是什么补骨鸡？
那这个呢？葡萄汁。还有甜点呢？甜点有点。还有甜点？等你吃完，我再上甜点吧，还是？不用不用，一起上，一起上啊！可是那个有点小失败、欸。你这枕头就觉得有点小失败、欸。冰旋风 double 版的。你买麦当劳，然后我再买巧克力饼干加工，应该是好吃的啦。那我先吃吃看。好，那我离开吗？离得越远越好。嗯，葡萄汁很好喝哎、欸，我不敢吃，我是真的不敢吃，我不知道怎么动手哎、欸。好啦，我就浅尝一下。嗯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有啊，我要慢慢吃了，明天见。很不耐烦吗？明天见。好，今天是白色，你没算错吗？白色脑雾。嗨。一样。还有。没了。啊？没了？哎、欸，我不是想说越后面会越精彩吗？你拿三顿饭给我？没有，我跟你说，你有看过《神隐少女》那个小？你是说我是猪吗？白龙给小倩吃的，所以你是小倩，我是小倩，你是白龙。我跟你说，这有顺序的，你要先吃这一颗，这颗，这颗，这个，对对对，它里面有惊喜。白龙又给他吃三明治，有、哦，他吃了还哭哦，他吃三明治，甜的，没错，甜饭团，对，甜的麻薯，棉花糖，哦哦哦，到底是不是饭团？哦，直接在白饭面加棉花糖。炼乳白饭不是，那是白巧克力啊，白巧克力哦。明天就天了哦，我点后了。什么味道啊？我一早就在外面闻到奇异虫的哒哒哒哒哒，然后现在外面全部都是烟呢，你在干嘛、啊？哦，可是我这样一整个心情被折磨下来，我不该只是由我玩而已，应该我也要一起来玩。我觉得这部影片突破20000 like， 我就一起来参与这项企划。这不是啊，这原本他想的啊，这原本他整我的啊。那超过20000，我们就是。也让他品尝一下，就是一周小帮手为他准备精心料理。那今天是最后一天，来吧，看一下外面有烟是正常的吗？哦，难得的周日，这是皮蛋意大利面啊，那个是什么？贝壳面。哦，这是贝壳面，我刚以为是什么木耳还是瓜牛什么的，看得好恶哦。那这是。这个是黑色的起司浓汤，所以今天是法式就对了哦。我想喝一下浓汤耶，因为我自己是很爱喝汤的人。哦，好喝哎！你这是你自己煮的吗？还是它是料理包？料理包我调成黑色。哦，料理包调的，所以这也不是你自己煮的。哎，可是是好喝哦。哇，还尝了干贝，标准的法式料理耶。因为法式料理常常就让人猜不出来这是什么东西。然后就是肉吗？碎肉跟那个皮蛋跟面。我看到网络上有店这样卖，所以我试试看。靠，哎。很好吃哎，很好吃哎、欸！你这是七天里面最好吃的一餐，喂，是，很厉害哎，蚊子，很适合你玩，你知道吗？我刚听到这一餐是我害怕的两样东西煮在一起，哪两样？贝壳面加皮蛋，超好吃，好臭哦那个皮蛋，好好吃哦，那好皮哦，好皮蛋哦，你一定超爱，超棒，你整个人现在就是一颗皮蛋啊。当我让你做这个挑战的时候，我发现第一个冒出像什么猪肝啊、鸡心啊、鸡胗啊，然后那种卤味啊，就是卤得很深的那种东西，大西黑豆干啊之类的。你想虐待我吗？所以我的一周挑战结束了哈，恭喜おめでとう。那我们一起当鬼问鬼人，我们下一集影片见。不会有我，不要期待，不好，不要期待，不用按赞哦，不会有我。我觉得突破几率很高。不会，大家不用按，谢谢。